年丝巾的正确系法拉满新年氛围感。牡丹花结，两边分别留出一节后捏住甘蔗。皮筋固定住。分别拿住两边的脚向脖梗后打个结。最后扯扯开整理一下就完成了。新年红色丝巾那得必须安排一条了，糖果结，对折捏住甘蔗末端先打个活结。将另一边穿过结中。简单超实用的哟。山茶花结，左右交叉扭三圈，往下绕出来，左右两边分别交叉穿出。将两边扒拉开向外推一推，蝴蝶领结，对角对折抓一抓。从前往后绕过来，将左边掏出一个洞口，另一边往下穿过去打结固定住。记得点个关注，方便想学找得到我。